那时候有一个人来到耶稣跟前跪下说，主啊，可怜我的儿子吧，他患癫痫病很苦，屡次跌在火中，又屡次跌在水里，我把他带到你的门徒跟前，他们却不能治好他。耶稣回答说，唉，无信败坏的世代，我同你们在一起要到几时呢？我容忍你们要到几时呢？把他给我带到我这里来。耶稣遂斥责魔鬼，魔鬼就从孩子身上出去了。从那时刻，孩子就好了。以后，门徒前来私下对耶稣说，为什么我们不能遂斥责魔鬼呢？耶稣对他们说，由于你们缺少信德，我实在告诉你们，假如你们有像芥子那么大的信德，你们向这座山说，从这边移到那边去，它必会移过去的。为你们没有不可能的事。